植物病了怎么办？不能病急乱投医，不凭经验和想象，不能胡乱把药撒。植物病了要找谁？给他挂上专家号，医生坐诊到田间，对症下药效果好。植物病了怎么办？北京农业出新招，科技院马上为您讲述。您好，欢迎收看科技院。从每年的春节时期到四五月份，这都是草莓上市的季节。在北京啊，昌平草莓是最有名的。那王成就是昌平的一个草莓种植户。2015年春节的时候，王成的草莓大棚收入了10多万元，这个收成呢真是好。可是这背后王成是没少费心思，差一点儿这王成就没有这么好的收入了。这个曲折的故事啊，咱们得从2014年的10月份开始说起。每年10月份，天一转凉，昌平区很多草莓种植户就要开始张罗一件事儿了，就是给大棚上膜。这加膜的农活一定得在10月底之前完成，那会儿晚上的温度低于8摄氏度，就已经不利于草莓生长了。盖上了膜，草莓呢是暖和了。可草莓种植户王成发现，这麻烦也随着来了。上完膜没几天，王成种的草莓就病了。咱们最早发现的是咱的叶柄，哎，跟这个叶背后发现这个毛病。最后它严重的时候就卷叶，刚开始是白斑一点一点的，最后扩大以后就整个全有了。王成种草莓是有些年头了，一看症状他就明白，这草莓啊是感染了白粉病，要是控制不好，那草莓就会不长了，果就变成小浆果。卖不出去，这第一茬果就等于是废了。影响很多呀，咱们草莓只要果上带着白粉，咱们没有市场，没法销售，没人要，就等于结了果白结扔了。收入是应该要是量大的话，能降低1/3的产量，要是全年都有的话，控制不住的话，可能全年绝收。而且这种病的传播速度还很快，农户们做农活时候一不小心，就很容易把病菌带到整个大棚。因为这白粉病呢，它这是哎通过咱们的农事操作、空气传播，哎都可以得传染。从你的手啊，哎你的裤脚啊，你的身上啊，都会传播这种哎菌，所以控制起来很难。这可把他急坏了。王成家呢有4个大棚，种的都是草莓。就等着在草莓旺季能够多挣点钱，要是这时候重新栽苗，就赶不上第一茬果上市了。王成呢也是老把式了，对草莓种植管理那算得上是门清。以前出现这种症状就直接去买药，或者呢跟其他几位种草莓的讨论一下，东家问一嘴，西家取个经。这一回王成决定把生了病的草莓叶子送到村里的植物诊所去看看。赵老师，哎你好。刚才看这草莓苗得了什么毛病呢？我也不清楚，就像白的。那我给你看看啊。那什么开始发现的？这个我一个多周一星期了吧，你给我看看什么毛病啊？我这很急呀、啊、品种是我看是红颜。红颜是吧？对对对。这种问题多吗？不就那种一片一片的。植物诊所的陈海明一看，可不就是白粉病吗？他按照植物诊所所要求的绿色用药标准开出了处方。陈海明开完药呢还是不大放心，就跟着到草莓大棚里看看，看着王成是怎么治病的。这一看还真就发现问题了。他就认为是我就打了打叶子正面了，就打完了，这再给你打一遍。其实他就做的是无用功，他一定要把叶子正面和背面都要打到了。
白粉病啊是草莓上发生非常普遍的病害，全生育期均可以感染。它是由一种病原菌感染引发的草莓病害，病菌可以通过人的活动进行传播，还能够借助气流或者雨水四处扩散蔓延。所以打药的时候，这叶子的正面反面都得打。对于这种病要以预防为主，如果前期种植管理没做好，真犯了病，那就得打一些药。但这打药也要有讲究，白粉病是一种病菌，一旦染病，叶子正面反面都会带上。但是如果用药，你只用正面的话，这打了药也防不住。通过这一指点呀，王成才知道自己的打药方法是有问题的，难怪以前在治疗草莓白粉病的时候，总是一次治不好，得反复用药。我们农户在使用过程中打药时机打得不对，打得不好，像我打的时候，哎，就浮皮疗打到叶面上，结果背后没打着，所以造成防一次不用，再防一次还不管用，就是提前发病，提前发现哎病，提前防治。陈海明是昌平植保站的站长，现在呢有了一个新的身份，叫做植物医生。一看王成家草莓的情况，陈海明就赶紧跑去别的草莓种植户家里看看，因为这白粉病一旦出现，治疗起来很麻烦。白粉病的适合生长温度和草莓的生长温度是相重合的，所以这办法没法温，从温度润湿度上没法控制，只能从栽培管理上进行管理。近年来，昌平重点发展草莓产业，十多个村，每个村都有几百个棚。对于作物管理来说，预防比治疗更重要。走访了一圈以后，陈海明和同事们制定了草莓白粉病的预防措施，提醒其他草莓种植户要提前预防。白粉病作为是草莓的主要病害之一嘛，你要是我也进行就是发一个预测预报啊，发简报进行一下提示农户，然后注意观察。你要不提示他，有的农户他不及时观察的话，等到种了之后才发现再防治就晚了有点。现在这种情况，这苗都已经种下去了，就应该在11月底做一次熏棚，用硫磺熏蒸器在大棚里挂上硫磺罐，晚上熏上3到4个小时。农民们对植物医生很是信任，按照陈海明给的措施积极预防。转眼到了草莓收获的季节，昌平的草莓大棚里迎来了采摘的市民。我们周末跟他约着一起就过来采摘了，市面上根本见不到这种草莓，这个好吃好大呀。觉得这次跟朋友一块来玩得好的话，下次把家人老人孩子都带上。市民们摘得高兴，吃得放心，王成也赚到了钱。今年收成是相当不错，现在挣10万多块钱了。这好，对，农户们看到了效益以后，对植物医生们是更加信任，遇见什么问题都会跑来找他们。可这份信任是真的来之不易呀、啊！植物医生陈海明对此是深有体会。昌平的植物诊所刚刚建起来那时候，那可以算得上是门可罗雀了。到了坐诊的时候，陈海明没事干，就在诊所门口晃悠。农民们看着新鲜，有空呢也来溜溜他。没事拿个苗上这儿，让他们看看，然后瞧他们懂不懂。我们其实我们都知道，常让他考我的。对，没事就溜溜他们。有理要想着，我看到底你是不是真医生，是不是？对你们的水平是不是做一个考核吧？应该是。农民们呀，也是经验丰富，一般的毛病自己就能判断个8-9不离10。
他们要看看这些植物医生真的认识不。有人看陈海明开着诊所门没事干，等到农闲的时候拿着带有红蜘蛛的叶子就来了。西新城那边有两户，然后他拿一叶子了，其实他知道什么问题，他说拿来，你看这什么问题啊，我这怎么有点焦边什么什么的，但是其实一看看，其实就是红蜘蛛它危害比较重了，它但是红蜘蛛已经没了，它就剩一叶子了，其实红蜘蛛吃了。陈海明啊，知道大伙儿在考验他，也不生气，耐心的认真的给大伙儿解决，看得出毛病，说得出个丁卯，大伙儿自然就开始信任他们了。你要其实他知道什么问题，他考考你，如果你要说对了他就信你，如果你要连什么病害都说不对他也就不信你了。刚开始他对你不熟嘛，等到熟了之后就不会出现这种情况了。在和农民打交道的过程中，陈海明他们提供的绿色健康防控治病方式不仅能治病，而且效果还不错，慢慢的就得到了农民的信任，植物诊所也慢慢的在农民中间有口皆碑了。他们给我们开药房，到田间到这个农户家去做，给我们亲自指导，慢慢逐渐的嘛，这关系是慢慢建立的嘛。那当然方便了，有正经的医生给瞧，就跟人似的，是不是？人要有病了，咱都得上医院看去，这个不也是吗？方便多了。嗯。怎么这方便了？你看，你要有时候有点什么毛病了，让他看看，他也知道，哎，咱们也知道，他也知道了就。植物诊所是国际应用生物科学中心的一个项目，在全球推广。他提出的宗旨是减少作物种植损失，来提高发展中国家的食品安全和粮食安全。2012年和北京市植保站合作，把项目引进了北京。从我们国家农业的历史发展是现状来看呢，目前在很多地区还是以这个小农户为主的。那么我们这个项目呢，就想就是觉得从这个中国的情况来看呢，我们可以作为一个农业推广的多元化的一个补充，这样呢就是也对于这个咱们经常说的像农技推广的最后一公里的问题啊，我们也是想给他提，我们也觉得也能提供一个这种补充的方案。到现在，像这样的植物诊所，北京市已经在各个区县都陆续建立起来，都建在方便农户的地方。咱们呀，现在共同看到的这个植物诊所呢，就是为了在植物生病的时候能够及时准确地开出药方来。其实啊，在植物医生赢得农民信任之后，还把更多的精力花在了对于农民种植过程的监管上。谁家经常往农药店跑啊？他到底买了什么农药？这植物医生们都要心中有数。必要的时候，植物医生呢就得上门去看个究竟了。这不，这北京市顺义区李随镇的植物医生就遇到了这样的事情。没有植物诊所之前，地里的庄稼要是生了病，普通农户们就只能是靠经验判断，或者别人用什么自己也跟着用什么，治病用药都比较随意。赵春雷是顺义区李穗镇后营村的农民，家里种了几亩茄子。进入十月以后，他频繁地往药店跑。康平是叶小啊，不整天它不长啊，这两天不用告你长啊，看着好像有毛病似的。我的情况它就病毒嘛。赵春雷种菜也有十多年了，一般的小毛病他觉得也难不倒自己，有病就用药呗。买一次药用了不管事儿，就接着往药店跑。一只虫子，一只白粉虱的，一只病毒的，就全用上了。对，还有一个叶面肥。赵春雷把他能够想到的各种治病的药方是买了个遍，还是不管用。这一下他可犯了愁。他仔细的想了想，茄子有可能会发生的所有病，突发奇想。他开始怀疑，这茄子是不是有了红蜘蛛呢？就又准备跑去买药。去买那个红蜘蛛的，或者螨虫的。你觉得也有可能是那个？对对，因为打那个呀，不管事了，我认为就是那茄子爱上红蜘蛛红那个螨虫了。赵春雷买了好几次药的这件事儿，很快就传到了植物诊所医生们的耳朵里。
顺义区植物诊所赵世福听说了这事儿，心里是直犯嘀咕。这个季节天儿都凉了，哪里还会有什么红蜘蛛呢？他觉得不是那么回事儿，就赶紧跑去赵世福家里看个究竟。问了几句话，就把又准备出门买药的赵春雷拦在了家里面。说来也怪，这赵春雷家的茄子病得格外有特点，棚里靠近墙的三分之一的茄子病状严重，茄子个头也小，而靠近外面的长势却挺好的。这问题有些蹊跷啊，赵世福呢就在棚里来来回回地转了几圈，看出了问题。我说你啥药也甭打，你就把那封口撂下来。赵春雷一拍脑门，可不是嘛，这棚顶的封口一直就敞着，跟气温一样，5-6度，前几天也有5-6度吧，前一阵吧，啊对，就下雨那天，那不是连着下2天雨、3天雨呢吗？是，那就主要是那个啊，完了再没放封口，再没关封口。今年温度变化不定，有时候白天温度依然很高，就要开封口给大棚降温，可是呢到了晚上就是另一码事儿了。茄子适宜的夜间温度在13度左右，敞着封口这温度就很低了，夜风是嗖嗖的，这人受不了，大棚蔬菜也一样受不了啊。再加上又连续下了几天雨，这茄子可不就像霜打的一样了，不爱长了。靠风口远的地方还好，离风口越近的地方长势就越差。赵春雷听了植物医生的话，关上了风口，过两天一看，果不其然，原先那个这像这种小叶都全部死了，它现在不管怎么着它平了，长出来平了，这新叶长出来舒展开了，你看你原先你看这样了。建立起固定的植物诊所以后，农民们方便了很多，可是啊到了农忙的时候还是有很多不方便。植保站的工作人员不断地总结经验，他们又探索出了一种新的模式，那就是把植物诊所定期地开到田间地头去，问题集中高发的时候就根据掌握的情况多去几次。通过这个流动诊所的，我可以是到他那个送他那个送技术到那个农民身边嘛，可能是及时到他那个及时到他们身边解决他们的问题。所以我想这个流动诊所从今年开办以来，我觉得流动诊所要比那个固定诊所，对我个人来说和那个我体会的还是比较好一点。咱们说那个种菜的啊，要有什么问题啊，现在可以到村南边那个咱运动场呢，可以去那咱延津县那个植保站那个植物诊所来的出诊来了啊。村里的大喇叭一响，陈学英就赶紧到自家地里拔了水萝卜的叶子，他想呢拿去给植物医生们看看。咱们来说是按在他们来说就是他们，咱们赶上有病就得求大夫嘛，啊，找他们植物诊所这个大夫，叫他们给咱们去做做化验呀，跟这个看看这是什么毛病。陈学英是延庆县康庄镇东关坊村的农民，大棚里种了一些水萝卜。水萝卜生长周期短，从种到收获只需要40天，好种好管理。眼看着这两天就是收获的时候了，可拔萝卜的时候发现了问题。那这么一看，这不这一片这不挺绿挺好的，咱这一拔，咱是撂着，咱都得这有当一位，就跟是有那个蜜类似的，蚜虫这咱这么一看看也不像蚜虫，也说那个白粉虱也不是白粉虱，这不就发现了，这不它就有这种这白点儿，这个正面的时候你看这不就有这么一个点儿，就是这点毛病嘛，这就不知道是怎么回事嘛。就是那个专家的。已经到了收获期，把水萝卜拔了就好了。虽说呢是不影响今年的收成，但是陈学英还是隐隐有一些担忧。就说你怕
我们一号才种的，给我们就跟说确定是怎么回事，这得是什么病？赶紧明年要再种时候嘞，他要是比如小，跟他咱们提前好预防呀，给找着这个什么毛病。担心来年种的时候再出问题，陈学英赶紧骑着车把生病的水萝卜叶子拿去了村口的流动诊所。这个严重的你回去管去，我上你棚里看去吧。我觉得没发现虫，我觉得我怀疑对，应该是。植物医生古培云一看这病叶子，怀疑是地里有了虫害，但是放在显微镜下一看，没有找到虫子，他有些拿不准，就跟着陈学英到了地里。古培云怀疑是介壳虫，但他们在大棚里左翻右找，也没找到虫子，他不敢贸然下结论。这个就是那个白粉下边有一个那个虫咬的痕迹，所以现在我们怀疑它是介壳虫。因为现在主要他是没看着虫，要看虫就好说了。为了给陈学英一个答复，古培云赶紧在现场给病虫叶子拍了照，上传到他们自己建立的植物医生的微信群里。我们这都微信整个群，整个全市植物诊所植物医生，我们把所有的问题都往上发，然后我们那个整个专家或植物医生有知道的，可以在那上边我们去交流。一般我们确定不了的东西，我们病虫害我们都及时发在那个微信群上，然后通过我们专家，因为我们微信平台上有那个专家，然后给我们诊断，及时就反馈给我们了，然后我们马上及时就反馈给农民。植物医生们术业有专攻，可疑难杂症却是千奇百怪，遇见这种自己不太确定的病症，植物医生们就会把病例发在他们自己建立的一个微信群里，大伙儿一起讨论研究，这就相当于是一次电子会诊。很快这微信上就有了回音，顾培云的怀疑得到了确认，就是介壳虫，已经确认就很好办了。他很快就给陈学英开出了处方。如果他要前期那个有的话，我们可以根据他这个风湿调控一下他那个温湿度，然后看一下他用他那个，如果那个小型害虫的话，我们可以用一下色板药砂，然后最后是要我们用一下那个低度化学农药和那个生物农药，然后防一下。如果到后期收获的时候了，我们就不建议他什么都不要用了就可以了。收获的时候就不用再用了。对，收完以后让他清下棚，把这个东西整个那个病原体都清除出去，避免那个在种其他的作物上有那个传染。像这样的流动诊所出诊一周能有一次，农民们有什么问题都能及时得以解决。到现在北京市已经有了23个固定诊所，2个流动诊所，为超过3000位农户提供了病虫诊断，咨询人次超过10000。接下来他们还有一个更长远的计划，在未来呢，我们希望把这个植物诊所呢当做我们乡镇还有村一级在植保这一块植保技术体系非常重要的一个补充。所以呢，我们也希望能够未来3年呢能够在我们北京市建立100个植物诊所，这样呢根据我们初步的一个预测，我们这样的话，我们100个诊所大概每年能够服务30000人次这个病虫的诊断还有防治的技术需求。北京市农业局开办的植物诊所呀，它就像是咱们熟悉的社区医院，专业的植物医生们坐诊，和农业生产是零距离的接触，也为分散的种植户们提供公益、绿色、专业、科学的病虫害诊断和防治的咨询服务。其中一个很重要的目的，就是为了保障农产品的质量安全。有了这样的植物诊所呀，先进的农业技术和研究成果就能够直接推广给农民，让科技切实地转化成生产力。而且另一方面，农民的需求和农业生产当中的变化，也能够让农业技术人员在第一时间内获取到，从而为研究提供更多的实践依据。我们也衷心地希望这样的服务能够越来越多，越来越深入。好了，如果你想获得今天节目更详细的信息，你可以通过屏幕下方的联系方式获取。感谢您的关注，咱们下期节目再见。有人说他是绿色金条，童子哥，我在捡金条喂，我的绿金条喂，这一串得200块钱。
哗啦啦的全是钞票啊。而有人却说他一文不值，人人也不起见。那这究竟是一种什么样的植物？一亩田真能带来50000元收入吗？科技院下期讲述。